兄弟们，你我起看别家厂商赚翻了，自己也下场来做吹风机了。宪哥有点意外，居然给到 18V 的电池平台，功率呢逼近280多公克，在这个配电上也是很有诚意哦，有3个喷嘴，再加一个磁吸的挂钩。但是宪哥呢对这个外观真的有点小小的意见啊，它亮的有点像 3D 列印出来的这种外壳哦，会让我觉得我欠小朋友一个道歉。它背后呢还给了一个大滤网，防止吸进大个灰尘或垃圾去弄坏这个马达。实际吹起来风压是真的有趣，比想象中的还要稳还要狠。有买的兄弟们留言区报一下心得好吗？